长同志。我们在漳州吃饱喝足了啊，品尝了当地特色美味，完了以后，大概7点钟，马上开车抓紧时间去码头，要11点左右，到码头，11点左右到码头，然后那个活的鱿鱼抓一波，然后下来马上开出去。明天晚上的这个时候，我们就在大量生产专业金枪鱼。我们历经了17个小时，马上抵达我们的目标钓鱼。先补充好晚餐，补充好体力啊，吃饱了准备工作了啊。钓鱼很辛苦的，多吃一点。好，这个我们现在到了南京1号、2号石母船的旁边啊，多壮观，多宏伟啊！今天晚上我们正在它的周围钓金枪鱼，主要的对象鱼就是金枪鱼。好，今天的风浪大概从1.6米降到了1.2米左右哈，风浪还可以，没有想象中那么恶劣，因为天气看了还是比较理想。然后呢，我们主要会先用水面细的钓法，专门钓金枪鱼啊。我比较忠于钓这种假的鱼骗真的鱼，看今晚到底能骗到几条鱼啊？假鱼骗真鱼。专业生产大队啊，大海翻译。